未有天地先有此道。道德经首母章第52，天下有始，以为天下母。既得其母，以知其子。父守其母，莫身不在。皇母训子十戒，三戒为道独尊我独尊，深刻智化老身份。三戒十方母为主，养育圣凡一灵根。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，自性佛，即是灵，看不见抽象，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。